下一个我们要教的是光年，我们理化课教过了，我们在理化课的时候教过了，一光年的重点是它光走一年的距离，它是一个长度的单位，距离的单位，它不是时间的单位。这个距离大概9.46×10^12次方公里，大概9.5兆。这个数字可以不用背，因为历史上从来没有人考过这件事情，没有人考过这件事情。所以呢，就是重点就是它是光走一年的距离，它是一个长度的单位，距离的单位。所以，织女星离我26光年。的意思就是，光从织女星走过来要花26年，表示我看见的是26年前的织女星。所以我喜欢跟同学说，每天晚上抬起头来看星星数月亮的时候，一眼看尽古往今来。这颗星离我500光年，这颗星离我3000光年，这颗星离我10000光年，抬起头来。500年前的他，3000年前的他，10000年前的他，一眼看尽古往今来，从以前到现在 ，OK， 啊，这叫做光年，光年。下面两个数字就看看就好了，什么比邻星4.3光年，天狼星8点，其实看看就可以了。我记得我在2年级教你们理化的时候，我说过这件事。我说星测中心用光年这个东西来证明我们台湾学生读死书，死读书，读书死。这个学测考过，之前考过2次，最近又考过1次，最近考过那次很无聊，就是他考了光年，第一年考试，织女星离我26光年，下列叙述何者错误？写的叙述都跟当时参考书已经考过的题目差不多。我看到的26年前的织女星，光从织女星过来要花26年，人类坐太空船飞过去要花26年，都是错的。OK， 这一题大部分人都写对 ，Very good。第二年再考一次，天狼星，天狼星离我8.7光年。一光年9.46×10^12次方公里，请问你光从天狼星到地球要几年？8.7年。8.7×9.46×10^12次方，除8.7×9.46×10^12次方，除9.46×10^12除以8.7，问哪一个？8.7，很好。可是这一年当年就错一狗票。然后明明就是一样的题目，对不对？所以他星测中心用这一题证明台湾学生读死书，死读书，读书死。参考书有写过的就会，参考书以前参考书没有这样出的，参考书没写过的就不会。希望你们不是，希望你们不是这种人啊！希望你们不是这种人。OK， 啊，重点，光年是光走一年的距离。我有两个方法知道宇宙有多老。我有两个方法知道宇宙有多老。第一，哈勃定律，膨胀有多快，收缩有多快，什么时候收回一点？第二。我看到多远的恒星，我看到一个100亿光年的星系，光过来要花100亿年，宇宙就差不多100亿岁。听说这个计算要用到广义相对论，我不会算，这个是研究所等级的，我不会算。反正我们国中生就常知道说，我可以根据我看的有多远，知道宇宙有多了。那么现在的数字，现在的数字啊，110到140，我有看过有人写150，大部分会写120、130，课本就简单的说叫做100多亿就没了。所以就是宇宙有多老，我有两个方法可以知道了解一下 ，OK 吗 ？OK。